从前我还听了一些很瞎的一些议题，说什么叫季经，1年只来4次月经，对女性朋友会更好。这个我不晓得是从哪个人嘴巴吐出来的，这完全一点医学根据都没有。如果我们今天一直有雌激素刺激它的内膜增生，甚至最后变成癌症，正常月经的人得到子宫内膜癌的机会比较低，所以你不能让月经一直不来，一直不来，你的子宫内膜会增生，增生到最后你不失控了，就会变成子宫内膜癌。除了治疗多囊性卵巢，还有一些人经血过多，所以呢，大部分吃这种低剂量避孕药的人，吃了之后，他的皮肤会变得比较漂亮。实际上，避孕药是一种药物，可以治疗很多妇科疾病。举一些比较明显的例子了，大家都知道多囊性卵巢。多囊性卵巢它的原因呢，就是它的卵巢没有办法排卵。当一个人他的卵巢不排卵，他的月经就会不规则，甚至都不来月经。所以多囊性卵巢意思就指你排卵的障碍。如果今天这个病人他还没结婚，他不想怀孕，所以你不能给他吃排卵药。虽然他有排卵的问题，你吃排卵药会改善，但是假设这个人才18岁，他又没结婚他又不准备有生育的打算，暂时，这时候我们都会建议病人吃避孕药，让他每个月一定要来月经。从前我还听了一些很瞎的一些议题，说什么叫季经，1年只来4次月经，对女性朋友会更好。这个我不晓得是从哪个人嘴巴吐出来的，这完全一点医学根据都没有。为什么要每个月都来月经？我们都晓得多囊性卵巢，因为它不会来月经嘛，那它身体里面的雌激素就会过度刺激我们的子宫内膜。如果我们今天一直有雌激素刺激它的内膜增生，甚至最后变成癌症，为什么你每个月都来月经的话就不会过度刺激？因为通常我们的月经后半段，就后面14天，就我们把28天来算，后面的14天是用黄体素就刚开始是雌激素，然后从月经中排卵之后就有黄体形成，加上了黄体素，等到大概24、25天，雌激素跟黄体素一旦都从身体里面的血液中浓度急剧下降，那就形成月经。所以这个是正常月经的人得到子宫内膜癌的机会比较低。多囊性卵巢的人一直有过度的雌激素刺激这个子宫内膜，最后会形成癌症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如果这个人他不要怀孕，那我们就希望用吃避孕药，让他每个月都有正常的月经。前面是雌激素刺激内膜增生，那后面是黄体素压制你的雌激素，等到28天差不多左右，它就一直剥落。所以你不能让月经一直不来，一直不来，你的子宫内膜会增生，增生到最后你不失控了，就会变成子宫内膜癌。所以我们吃避孕药是治疗多囊性卵巢的一个最好的方式。如果这个人暂时不要怀孕，除了治疗多囊性卵巢，还有一些人经血过多，不明原因。如果我们今天看到里面有一个肌瘤长在子宫腔，我们可以用子宫镜可以把这个肌瘤切除。如果这个病人每一次月经量都很多，然后我们检查之后已经排除子宫内膜癌的可能，甚至也排除了子宫内膜肌瘤的可能。因为子宫内膜肌瘤我们可以很简单做一个手术，甚至连住院都不需要，就把那个肌瘤拿掉。还有子宫内膜癌也是一样，我们一定要先排除。如果这些重大疾病，子宫内膜癌、子宫黏膜下肌瘤都排除掉，我们可以给病人吃避孕药。这避孕药的好处在哪里？它会让你的月经量变得很少。所以如果你的长期月经量都很多，但是我们已经先把子宫内膜癌、子宫内膜肌瘤或者子宫内膜息肉都已经先把它排除掉，这时候吃避孕药会让它月经量减少。所以原来你可能月经来个7、8天，而且量很大，你吃了避孕药，它的月经量会变少。主要是因为避孕药里面有一个黄体素，它可以让你的月经量变得很少，然后久而久之你就不会有贫血这个问题。所以它避孕药可以治疗多囊性卵巢，可以治疗经血过多这些是我常开，这个我也常开给病人吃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药物，而且现在的避孕药制药工业非常发达。那我们过去很早以前一些年龄大一点的妇女可能会听过什么嘉剂1号、嘉剂2号、嘉剂3号，这都早期那时候要做生育控制，都会建议生过2个小孩的就吃避孕药，让她不要怀孕。那时候的避孕药它的剂量很重，
所以很多人吃了会恶心呕吐，甚至体重会变胖。那现在的避孕药因为剂量很轻，还要能够达到避孕的效果，最低剂量的荷尔蒙含量就可以达到避孕效果。所以现在的制药工业因为它足够发达，所以就不会有这种过胖的问题。当然我不能在这边讲出这些药名字，但总而言之，低剂量的避孕药它不会让你的体重变胖，也不会在吃药当中产生恶心呕吐的肠胃道症状。还有一个问题的话，可能是很多人没有办法想象的。你知道避孕药它有一个功能，尤其现在一个新一代的避孕药，因为剂量比较轻，它可以抑制我们女性身体里面所分泌的男性荷尔蒙。大家认为很奇怪，为什么女生也会分泌男性荷尔蒙4微量的男性激素？吃避孕药会降低女性身体内微量的雄性激素，就男性荷尔蒙。所以呢，大部分吃这种低剂量避孕药的人，吃了之后，他的皮肤会变得比较漂亮。这个男性荷尔蒙会长痘痘，会长青春痘。如果我们今天抑制你体内的男性荷尔蒙，它长痘痘的机会就会降低。而且因为你抑制了男性荷尔蒙，你身体里面的女性荷尔蒙就会表现出来。所以吃避孕药它不会刺激女生长痘痘，反而会抑制这个青春痘的发生。当然你不是说吃1盒2盒就好，可能要吃一个短时间，甚至半年、1年，甚至2年。所以吃避孕药可以抑制男性荷尔蒙，所以它可以治疗青春痘。如果大家喜欢这段影片，可以跟你的朋友分享，然后甚至收藏，甚至提出任何问题。将来我们会找一个机会，把所有的问题收集起来，拍成一个完整的影片，回答每一位朋友的发问。